赵云快走，赵子龙参见，赵云快走。王小倩，你干啥呢？我这打排位呢。你早不来电话，晚不来电话，你这时候来电话呀？赶紧的，有事快说。怎么的？哦，咱俩一块买那张彩票中奖了，中了10000块钱。哎呀，王小倩啊，你告诉我这个消息啊，就相当于告诉我，我一个人单枪匹马把人家团灭了，可能吗？可能啊。真的啊？哦，那行，小倩啊，咱丑话说前边，这个中奖咱�家是不是一人一半啊？1人5000，没毛病吧？那行，赶紧给我送过来吧，啊，等着你。你看看，小小的一次献爱心，就得到这么大的回报。钱世芳啊，哎，那个世芳啊，哎，最近这两天有没有做什么不让我知道的事儿啊？没有啊，想好了再说。哦，刚才我偷偷的打排位呢。给我上班拉去。不是这件事儿，过来。啥事儿啊，媳妇？跟王小倩的事儿。哦，王小倩的事儿。哎呀，王小倩这可是好事儿。刚才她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她告诉我呀，我们两个合资买的那张彩票啊，中了10000块钱。合资买的彩票啊？彩票多少钱一张？2块啊。2块钱彩票还合资买的？这听着可笑了。为什么回事，媳妇儿？不，前两天嘛，我跟王小倩啊去逛超市啊，路上啊有一个彩票点，王小倩就贱不露嗖的跟我说：“二姑啊，我今天突然想献点爱心呢。”我说：“好事啊，你献吧。”于是她翻遍了全身，就翻出了1块钱。献爱心嘛，于是我就毫不犹豫的，我给他投资了50%的股。我不是跟你吹，媳妇儿，要没有我这50%的干股，他能中10000块钱？田世芳，你可真行啊！啊，现在挪用这么大一笔巨款，你都不跟我说一声，你还想干啥？媳妇儿，我错了，我下次不敢了。不过这件事儿，你做得好。是吧？下次必须还这么做啊！你看啊，咱们用1块钱啊，既献了爱心，还赚回5000，这事儿干得漂亮啊，老公。那你怎么奖励我？我带你飞吧，带我飞，躺赢。好爱好爱，特大喜事呢！王小倩今天在我们学校的出大名了。坏了！王小倩是不是又惹祸了？哎。王小倩去你们学校了，是不是又去欺负女生去了？二姐夫，你们能不能不老从门缝看人呐？好的，我把门打开看。是这么回事，我的母校啊，不是举办了一次温暖校园爱心义卖活动吗？啊，这王小倩啊，慷慨解囊，一次性的奉献了5000元的爱心。多少钱？5000呢？哟，我的妈，5000！哎，不对呀。那王小倩为什么上你们学校献爱心去啊？是呢，我也不知道啊。我知道。啊？哎呀，我就说这个人一定会变的。啊？哎，我早就跟你们说过，你看以前啊，王小倩老跟你们这些墨一块儿，啊，俗话说得好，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跟你们墨在一块儿，黑的跟炭似的。你最近这一段，王小倩跟我这猪在一块儿，你看红似烈火，都会献爱心了，你看。不过啊，要是王小倩儿早就这样的话呢，我说不定，也许我会嫁给他呀，不那么膈应他。哎，对了，那个我们学校那群里面那帮人都在找他呢，我得赶紧告诉他我认识他。二姑父，小倩儿给你道喜了啦。啊！然得校园熟悉的小路，清晨来到树下读书，初升的太阳照在脸上，也照着身旁这棵小树。亲爱的小伙伴啊，我去！哎，二楼的，
把音乐关一下行不行？怎么放这音乐呢？就是，我还以为要过年了，差点出去放鞭。哎，你打扮成这损出干啥去了？这是，二姑父啊，我从小米粒出生的医院到他的大学校园，花了一上午的时间搂了一圈。啊，叫你是病了，去体检去了。体啥检呢？要想爱一个人，你必须了解他。哦，那你了解他了吗？了解了。我知道小米粒为啥不喜欢我了。为啥呀？为啥？差距呀、啊，出生就有差距。怎么的？他是在市医院生的啊。我是在县卫生所生的，最大的差距就是文化。怎么呢？我18岁那年，姚该逛，他已经把大学上了，所以我穿着这身到他的大学校园体验了一把生活。你可别在那瞎白活了，就你这出上人大学校园里，人保安让你进呢？二姑，我这不是跟你吹，我一进门，保安上赶着跟我打招呼。怎么说的？猫呢？我说不用，猫我自己能找着，你进来吧。你赶紧的吧，你来干啥来了知道不？哎，你刚才不给我打电话了吗？你给我吧。啥玩意儿啊？你行了吧，别瞒了，你二姑都知道了，快点，一人一半给我。啊，我想起来了。啥意思啊？中的奖吗？哦，明白了，你是让我拿这玩意儿抽你是不？不是，二姑不，你听我跟你说。二姑，你坐。你赶紧给我解释，不中奖了吗？一人一半吗？可咋的？是啊。二姑父啊，是这么回事啊。咱俩不是中10000块钱吗？啊。假如咱俩去大学校园，看见有温暖校园爱心义卖活动，你献不献爱心？我献呢。你买不买东西？哦，买东西我得跟你二姑商量。买不买？应该买。买，这不给你买回来了吗？扎上试试。合适不？哦，咋的？10000块钱买条腰带？不是10000块钱一条，是5000块钱一条。咋的？10000块钱买两条腰带？买两条腰带干啥呀？你俩换着扎还是配情侣呀、啊？二姑，你急啥眼呢？啊？我没买，我有。我也有啊。不是，二姑，你咋没明白呢？明白啥呀？咱俩不是中10000块钱吗？对呀、啊。假如咱俩去校园啊，看见有温暖校园爱心义卖活动啊，你献不献爱心？我献呢。买不买东西？哦，买东西我得跟你二姑商量啊。应该买呀、啊。买，这不给你买回来了吗？哎，哎，不是，媳妇儿啊，他说啥玩意儿？我这有点糊涂呢。等会儿啊，那个倩儿啊，你这么的。你再把这件事给我讲一遍，我给你二姑父捋捋。你爱听故事啊？嗯嗯嗯。咱俩不中10000块钱吗？啊、假如咱俩去学校、看见有温暖校园爱心义卖活动、你献不献爱心？我献呢。买不买东西？买东西我跟你二姑商量啊。问呢？买不买？不买。不买。我刚才不买了吗？那个刚才有点乱，捋明白不买了。对，不买是吧？不买不行，你都买完了。你就把这给你吧，你把钱退给我就完了吗？退就完了吗？献爱心有退钱的吗？你俩天天捣鼓献爱心，献爱心，那爱心献哪去了都啊？哎呦我去了都啊，我真的了都啊，献哪去了心的都啊？哎，你看我有点急的，来你过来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拿你二姑父那5000块钱你献爱心去了？对啊。那你的钱呢？搁兜呢。你为啥不献呢？他不比我有钱吗？我告诉你吧，王倩，我今天我就看在献爱心的份上，我原谅你这份翻过去的。我跟你说，王倩，刚才小米粒回来了，回来就特别高兴，说王倩变了，成好人了。可不咋的，你都不知道人小米粒回来是什么态度。啥态度啊？这样色的。哎呀，你说如果王小倩以前要是这样的话，说不定，也许我会。他会啥呀？他会的可多了，你自个儿想去。哎呦，会那么多呢？二姑父，哎，那啥啊，这5000块钱给你，这不再给我，安心算我欠的，行吗？拉倒吧！行了，王小倩来，P
皮带给我，5000块钱你拿着，咱这是献爱心。对，献爱心可不能倒来倒去的，知道不？哎，这事儿这样啊，我看着你这么多年追小米粒也追不上啊，我可怜可怜你吧。爱心算你献的，钱我掏的，行不？谢二姑父，纯哥们儿。哎，下辈子我一定跟你做连桥。哎，太可爱了。哎，我爱你。哎，小倩。二姑父，哎，你把眼睛睁开，干啥呀？来了，啊，小倩儿，你今天太棒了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在我们学校的朋友圈都火了霸屏了。哎，对了，啊。你今天跑我们学校干嘛去了？我不是踏着你的足迹献爱心去了吗？哎呀，小倩儿，你太棒了。小米粒，该说不说啊，自从你毕业之后，你们学校女生没有一个好看的。净瞎说实话。讨厌啊。哎，讨厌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请问就是那个小米饭，啊，小饭粒儿，啊，在小米家吗？我就是范小米，你是哪的呀，同学？我是北方艺术大学研究生会主席，我姓严。你好，你好，请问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学姐，不愧是我校建校以来长得最漂亮的女孩，正所谓一笑倾人城，二笑倾人国，三笑佳人难再得啊。你搁这踢踢笑啥呀？还一笑二笑三笑的，百善笑一下你不知道吗？哎，我找的就是他，我找的就是他。咋的了？你在我们学校都已经霸屏了，是吗？学姐，我跟你讲，说霸屏的事儿。啊，学姐，是这么回事，您把这位爱心人士的地址发到了朋友圈里吧。我就是来找这位好心人的，我们学校决定要请他来参加我们的开学典礼，让全校的师生对他表示最深的感谢。真的？来宣读对您的邀请函，喊出来。好。啊，是您用无限的爱心温暖了我们每一位学子的心灵，是您用您的诚意支撑起了我们梦想的起航，是您用5000块的爱心买走了我的皮带。现在我只能拿根绳代替啊，正是这条皮带啊，连接了你们爱心人士和我们莘莘学子的心，诚挚地邀请您参加我们的开学典礼，再次深深地感谢您，钱顺风先生。不看什么风？钱顺风是不是疯了？钱顺风我你是不是毒疯？撒开！不是，来那个，抓着我的手。啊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钱顺风。这个大哥，你这能不能不闹啊？我们这谈正事儿呢。我跟你闹啥玩意儿？我跟你闹啊！我就是钱顺风，你这邀请函应该给我。啊？大哥，你太搞笑，
你不能这样式儿的，你这借了荣誉啊，你这还临时改名，你觉得这事儿有意思吗？这事儿我改什么名啊？我在这个小区我改了名他们也认识我呀，我还改名，我街坊邻居们我叫什么？我是钱顺风，这是王小倩儿，倩儿灯的倩儿，倩儿灯不是？那你看，你看我这朋友圈里边这个人就是他，我看看，哎，妈呀，还真是王小倩儿，王小倩儿、啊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给我说清楚，我告诉你啊，只有一次机会，解释。解释，有什么好解释的啊？我想做好事呢，不留名，我写的钱顺风，对半股。二姐吧，是这么回事吗？二姐，是这么回事吗？是什么？是你家的窝子事啊？来，媳妇儿，你等会儿，媳妇儿。这王小倩毕竟是献爱心啊，你看现在挺好的啊，就这么地吧。小严同学是吧？对，看来你这名是整错了啊。对，你给改了吧，改成王小倩。真没想到啊，你们全家人都这么有爱心，都这么善良。那这样吧，我回去跟校领导说一下。好，我回去把这个邀请函重新改一下。好，好吗？没问题。那学姐，我们开学典礼再见。再见啊！再见，还挺多情的这。小米粒，你跟他再啥见呢？人家都看出来了，咱们是一家人。这本来不也是一家人吗？我不是你姑吗？那个，这么的吧，这么的啊。我这不还有5000块钱呢吗？我将献爱心进行到底，我现在就去你们学校再买点啥。哎呀，行了，人家活动都结束了，你还买啥呀？算了吧啊！小严的腰上不还有根绿绳呢吗？啊，我就买那根绳。我的妈，你手下留情，王小倩，等我跟你使劲。这可咋整？把腰带给松一下。小严。